天上月儿圆，地下人团圆。哦，是地上人团圆。你爸跑去哪里了？怎么每次都这样给我搞失踪啊？就感情这种事本来就是你情我愿，你如果要一直钻牛角尖下去，那我也没办法。你觉得那些怪兽家长会放过我们吗？哥，你可以带我去一个地方吗？没事的，没事的啊。你的家，那我呢？